礼物老公公，礼物少女，最大最漂亮犬。童年梦想，礼物祭司月，靠北中环地下神殿81级后的好像没单刷的高次比打法，前面还可以指出艾尔文加偶人进小老鼠，后面也是艾尔文可以叫 Omega， 只是要看组合跟土啦、啊、还是有机会，可是 是比较硬一点。炸弹啊，礼物盒，史莱姆咕噜咕的叫声，礼物怪人，Kino， 诡异童谣史莱姆，有毒碱心，奇怪的翅膀，抓住个礼物怪人，少喝茶你才能好好长身体。礼物怪人来了吗？龙女，只要奶杰跟他 PK 就是。奶昔打礼物怪人，他应该是要防止他跑吧？谁拿他就礼物怪人。Soda， 魔物他也不是魔物啊。あなたの負けだよ。そうだ。手被断了。え？もう私の番？点他好了。え？もう私の番？别想跑。血线到死，他就跑了。破坏礼物剂，
这么多人围着都就他这样好了。所以坏蛋都可以在一堆人底下轻松就逃跑，这样这是什么烂剧情呢、啊？鱼角魔族，亲手照顾的。没什么战斗能力的奶奇要跟他去打。